我是，然后就是学生，对，就大家出去玩这样。那是怎么做？就是我们真的要去自由潜水，然后就这样穿这样下水比较方便。对对，那就不用找衣服，要放哪边？对对啊，就是玩水啦，方便啦。嗯，那其实这样子会不会就是说有很多人住那个？行住卧里。对，会不会特别？觉得还好，我觉得还好，因为这在垦丁这边还蛮正常的，就是大家如果是要去下水玩啊，天气热，然后基本上都穿，顶多罩一件毛巾什么之类的。对啊，就其实，在垦丁这边还蛮正常的。